今天我们来吃这么多的糖果，哇！我们先吃这个小兔子，再吃这个蛋仔糖，超级好吃。还有这个彩色糖果，超级甜呀。还有这个火炬糖果，我们尝一下。哇哦，像个冰淇淋哎，超级好吃，超级甜。我们再尝一下这个红色的小苹果。